爆米花，今天给大家做一锅彩色的爆米花，用咱们绿色的小乌龟啊做，开火搅拌均匀。哦，好可爱！你们猜这是什么乌龟？啥做的？搅拌均匀，受热均匀啊！用的中火，用的中火，手不要停哦。看看我们能不能成功啊！这也不一定成功，不一定能给大家做一锅小清新绿色的爆米花。这啥乌龟？该给男朋友做一锅了。男朋友不听话，给他做一锅乌龟爆米花，让老公尝一尝。哇哦，这小乌龟长大了，看到吗？小乌龟现在长大了，哇塞！哇，太可爱了！我的妈呀，然后变好大呀！天呀，他把我的油都吸光了。那还能摸爆米花了吗？我爆了，爆了，爆了！我这儿放锅，我们轻轻的放下锅。好，满满一大锅，知道吗？如果你要是做不出来满满一锅，那说明你的锅小了，没有办法让爆米花充分的炸开。要是大的炒菜锅的话，怎么也得大半锅，一定要让它晃锅均匀啊，一定要晃，晃了它能充分的炸开，受热均匀嘛，知道吗？有顶盖了，来3、2、1，打开！哇，小乌龟，太可爱了！哇，看到吗？小乌龟掉下去，满满当当一大锅，太划算了。